现在有什么不舒服啊？你给我说一下。咳嗽跟痰好像好一点，稍微好一点。大便正常吗？现在还是跟差不多，不太经常，是时好时坏的，有时候清醒，也不清醒。成型的时候多还是不成型的时候多呀？不清醒的更多。现在痰是什么颜色的痰啊？痰是白色的。容易咳得出来吗？黏不黏呀？不黏，痰变小了，好像稍微浓一点一样的。现在痰变浓了是吗？痰小了，它是觉得好像浓一点，以前是痰特别多。好的，我看看舌苔。黄一点喝。对，没有口干口苦的这种情况吧？现在也好多了，转卫生。好的。第二个疗程，我今天数了一下，大概还有半个月。我想你吃完了以后，是不是先去做个检查，还是怎么样？对，吃完了以后做个检查吧，看看大小怎么样。我去看看究竟这个复查以后再联系你怎么样啊？一般这种结节啊，就说是一个疗程呢，也有或者消失了的，也有明显缩小的，还有一部分是没变化的。现在看这个舌苔啊还这么黄腻，那么说这个体质啊，我们这个结节体质还没有完全改变过来。还没完全改变。从这个舌苔来看的话啊，什么时候我们这个舌苔呢，像一层那个白纱布一样啊，也就是透过你这个舌苔啊，能看见舌头的底色，舌苔是薄白的一层的这种就没问题了。体质啊还是没有调过来，麻辣的东西啊，白酒这些东西还是不行的。咱们现在呢还是要清淡为主，然后呢咱们这个调理这个体质还得需要啊。